哎呀，跟我回去！放手！我不认识你。跟我回去！跟我回去！你再不尊重我喊人了！怎么了？怎么了？能不能小点？不好意思，我媳妇儿她喝多了。你能不能小声一点？我看酒里有人休息呢，还。好，我们马上走，马上走，不好意思。谢谢配合。喝多了，不嫌丢人是不是？啊！每次喝醉酒都这样。啊！跟我走，跟我回去。哎，有朋友们，你可来了，就等你了。来，看看，先到我们来。来，小李，小李，来喝酒，喝酒，喝酒。来。不好意思，我媳妇儿她喝多了，不好意思，马上走，马上走。怎么不嫌丢人是吧？啊？两口子打架了。这喝醉酒的，我怎么觉得他俩不像俩？走，咱回去睡觉。哎呦，我再看看啊。什么东西、啊？绝对专业，继承了我爸的天赋了。来，你给我。我以后就指着这照片活着了。什么声啊？有人喊救命。哎，服务员。先生你好。出什么事了？两夫妻吵架，说是啊那女的喝多了。那干嘛喊救命啊？我看呐，应该是那女的偷人了吧。偷人了？哎，先生你。哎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我刚才遇见，不好意思。还有什么需要帮助的吗？那没事了啊，你忙吧。我觉得不太就是。哎，啊？回来你，人家喝多了你还靠管闲事啊？不对，我觉得有事儿。这样，你在屋先待着啊，自己先玩会儿，我去就来啊。哎。回事儿、啊、你嘛呢跟这拉拉扯扯的、我媳妇儿她喝醉了，我带她回家。这是你媳妇儿吗？我怎么看着不像啊？我告诉你啊，少管闲事，走，我回去。管的就是你。看什么看？没见过嗑瓜子嗑成个臭虫了。你臭虫，岂有此理。求求你救救我，我根本不认识他，我连他叫什么名字我都不知道，你救救我！少管闲事啊，跟我回去，回去！哎，打呀啊！哎，别动！哎，我告诉你啊，你这人身伤害，你们放手，要不然报警了！哎，不用报警了，什么？我就是警察。哎呦，就你这身行头还警察呢？你要是警察，我还警察局长呢。你有警官证吗？你？我穿成这样，哪儿给你找警官证去？待会儿给你看不迟啊，甭着急。身份证呢？啊，有，给，你看，我根本就不认识他。收起来。你媳妇叫什么名啊？啊，我问你话呢，你媳妇叫什么名？你少管闲事啊！你给我放开！哎，连你自个儿媳妇叫什么名你怎么知道啊？刚有那么打媳妇的吗？我早就看你有问题了，知道吗，小雷？哎，叔叔，那现在怎么回事？报警！我给他录一条啊。哎呦，天哪！小心！来，干瓶！还说不喝，这屋里喝的最多的就是你。还装，还说不喝，喝的最多的就是你。对啊，这才像你嘛。对啊，不喝。来，找死！这！哎，我动刀了。我们用不用报警啊？别报警吧！赶紧回！哎呦天哪！